没有 B 柱，这不是概念车，这台车你2024年就能买到。前后侧开电动门，前排能正着坐，也能反着坐。这样的空间有什么用呢？你能睡个大床房，吃个火锅，画画张嘴，唱个 OK， 练个瑜伽，钓个鱼，和姐妹喝一杯美美的下午茶。卡罗拉的车长，1居室的空间，100度的电池，如果卖20多万，你觉得贵吗？